月前的一天，我家2只公鸟恋爱了。为了让兄弟俩分开，我只有最后一个瓜子了，但是我最喜欢胖胖，所以只能给胖胖吃了。完了，今天降落了，你又被赶出家门，要变成冻干鹦鹉喽。这要是给你单独买个取暖器，24小时开着，1个月电费不得够买100个瓜子了。好了，不逗你了，咱家换了美的新品酷10年2代 Pro 空调，搭载跟半导体行业大佬海思共同研发的 AI 变频芯片，制冷制热都省电，还升级了 AI 酷省算法2.0，自动学习优化，越用越省电，省下的钱都够你们零食自由了。而且性能很猛，就当天气不停机不输，喝口水的功夫屋子就暖和了，还能上下左右4维送风，舒适覆盖全屋。